给你一段旋律，你会怎么样填词？很多人应该会开始一字一句仔细琢磨，但对于某些天赋型选手而言，他们会用极短的时间发挥灵感大于一切。比如下面这位，这段无心插柳的即兴，据说一度让当时填好词的方文山气到跺脚，但没想到的是，多年后的今天，反而成为一种桀骜不驯的创意，足够让我们做成一集分析。我的歌曲里面有一首非常重要的一首歌曲，就是奠定我这个人生的一个基础。哎呦，这首对完美主义。完美主义收录在2000年周杰伦的首张专辑《J》中，虽然是早期冷门神曲之一。相较于印第安老斑鸠，反方向的钟虽然冷门，但至少还有被歌手们翻唱过。但这首完美主义几乎没有多少歌手翻唱过，原因也不难猜出，因为这首几乎是周杰伦为自己量身定做的曲目，也只有本人能唱出那种调调来。而整首歌究竟还有哪些厉害的细节、彩蛋等着我们发掘呢？现在就让我们开始吧。从前奏第1秒开始便相当特殊，完全颠覆了正常人对于1990年代到2000年代初曲风的认知。MV 的部分也是抽象的有点前卫，根本就是现在大家在用的 Boomerang 特效。另一方面则有猎奇滑稽的音效，似乎经过变声处理。之前分析过，类似广播的音色可以用编曲软体的 EQ 生成出来。如果你听得出来前奏是什么语言内容，不妨留言评论一下。紧接着，电钢琴前奏揭开序幕，低小调的旋律带来一种暗黑冷色的气质。MV 中的周杰伦是双手在不同钢琴上弹奏的，不得不说相当潇洒。4个小节后，钢琴旋律降低8度，显著的电子鼓组加进来，可以听出相当沉重的 kick。揭示着这是一首小调 R&B 作品。戴上耳机，把音量调到70%大声，你会发现更多细节，比如最一开始机械般的话语声一直此起彼落，从右声道传来。除了主旋律以外，还有弦乐的合成音效。仅凭前奏，很难让人听出来这是一首20多年前的作品。这首歌是由方文山填词，周杰伦谱曲，洪敬尧编曲的。而洪敬尧的编曲向来天马行空，除了那首《封神》的以父之名，包括之前分析过的印第安老斑鸠在内，首张专辑一半歌曲皆由洪老师所包办，可以说是打造早期周氏曲风不可或缺的灵魂人物。现在让我们听听看主歌的部分。主要和弦进行基本上在之间徘徊，谱曲层面上仅仅用了发、嗦、拉3个音排列组合，能透过8分音符、16分音符等切分音，打造出丰富的节奏感。此外，这段旋律的音几乎相差3度以内，搭配节奏重新改写一下，你会发现其实和2004年七里香的前奏有几分类似。在这里不写日记，然后将过去慢慢温习。何？另外就是编曲也值得一提，除了最显著的低音鼓组，还可以隐约听到电子 pad 等合成器音效在背后点缀着。下一段 pre-chorus 开始就有变化了，首先是和声的到来。一段和声过到新的段落，除此之外就是和弦的变化，先一个4级大和弦打破主歌的沉稳。其中属七和弦这个离调的使用，让旋律产生鲜明又突兀的画面感。先让我们听看副歌，这边几乎相当于把前奏旋律改写并套用进来，主旋律重拍依次落在瑞、咪、发3个音，打造出一种层层递进的效果。而旋律与和声的部分，如果你戴上耳机仔细听，会发现副歌整体比 pre-chorus 的部分低了不少。你的完美主义太彻底，让我连根都难以下笔。
再来就是编曲还多了零碎的电钢琴伴奏，层次感非常厚实。不用多说，周杰伦这个唱法在当时真的是相当奇特，把背景钢琴的下行音阶用人声去唱，果真印证了周杰伦把人声当成乐器来演绎的特点。但荧幕前的你也别小看，这句的真假声转换加上音准的控制度，难度非同小可。类似的还有副歌结尾的段落。此外，第二段主歌还有一句高音，真声一度到了 B 降4。当然，我们也没有忘记介绍和弦进行，副歌大致上是这样的。一样用到了和声小调的效果，听起来非比寻常。所使用到的技巧和先前分析过的以父之名类似，所以都有点暗黑的味道在。在第二段副歌结束后，间奏终于到来。第一个最明显的乐器大概就是弦乐，是发咪瑞升哆向下进行。其次你会听到钢琴爬音。这段间奏在重复的弦乐来回复它的小调爬音之间，勾勒出了一种悬疑的色彩。再来，你有听到此起彼落的外文话语声以及利落的鼓点。杰伦早期专辑中，特别是洪金瑶的编曲，非常喜欢采用这类 sample， 可能是为了体现一点美式嘻哈的味道出来，比如斗牛，或者之前分析过的印第安老斑鸠。听到这边，悬疑感已经达到了一个峰值，引来的并不是副歌，反而落下一段前奏的钢琴，加深大家对于旋律的印象。而在钢琴间奏结束后，其实还空出了几个小节，这边只留下了鼓组、渐强的 pad 以及人声的 sample。渐强却戛然而止的伴奏，像是一些欲说还休的话语。还记得前奏最开始那段 sample 音效吗？其实在这边也有出现。整段过门长达将近45秒，充斥着奇异的画面与各种天马行空的音效，就像是潜意识的影像不断涌动着。而这一切最终收束在周杰伦一声吸吐气，伴随而来的是一段即兴 ad-lib。久违的人声终于登场，搭配的是 pre-chorus 的旋律走向，不断堆高，全曲最令人印象深刻的神来一笔，总算在下一个瞬间正式到来。没错，谁也没想到这里周杰伦竟然天外飞来一笔，唱起了自己的名字。据说最后这段原本方文山是有安排歌词的，只是没想到周杰伦录音时即兴改编，重复唱了44次周杰伦。原本副歌你的完美主义太彻底，被疯狂循环着的周杰伦取而代之。换个角度来看，周杰伦似乎刻意让完美主义化身成自己的代名词。周杰伦这个名字唱进去还蛮顺的，都要感谢方文山。可是那不是我写的啊，怎么会是这样？我自己唱进去的，歌词本里面没有啊，那是你自己唱进去的。自恋到这么程度，我是要歌手就是要膨胀自己啊。而这也不是周杰伦第一次在录音室即兴发挥了。如果是老粉应该都知道，同张专辑的《娘子》前面的 rap， 或者威廉古堡最后来一段斗牛，那可真的是让范文山气得跳脚。用自己的名字塞满整段旋律，固然是种前所未有的创意。当然，事实上反而很多时候则是有歌词，却不知旋律该怎么编。这时 Venus AI 全新的音乐生成工具就能派上用场。这里我们拿凯斯之前写过的作品为例，借用一下之前发行过的《未央的旅程》歌词。进入网站后，把原本写好的歌词复制贴上，并且选取主歌、副歌等段落，进一步优化整首歌曲的架构。接下来选定想要生成的曲风、编曲乐器以及歌曲氛围，
因为歌曲本身是为了毕业季打造的，所以我们这里选了愉悦、温暖但又怀旧的氛围。一切就绪后，一键按下，只是不到1分钟，一首量身定做的歌曲就完成了，而且一次附赠2种版本。拥抱辉煌的青春，微扬的旅程，因为身边有你而不的挑战，这世界太多选择。想把手中的好文笔谱成一首曲子，却又不知道从何开始的你，不妨试试 Vinos AI， 连接放在资讯栏，只需1分钟就有专属自己的作品了。看完影片别忘了点开来试试吧。回到完美主义，下一段落背景的和声加进来，双重人声齐放，把完美主义满贯诠释。萌萌咬字与转音可以说是早期周杰伦最鲜明的特色，很多人一开始听会觉得奇怪，但时间久了反而更显新鲜感。最后 MV 也在一连串滑稽的 Boomerang 特效中缓缓落幕。在周杰伦早期众多歌曲中，往往会有这些出其不意的彩蛋，也或许如此，才能让这些曲目历久弥新。完美主义虽然极少有现场版的演唱，但却可以说是周杰伦首张专辑中最有个性的一首歌。悬疑又华丽的钢琴编曲，搭配猎奇的唱法，玄幻的画面感，仿佛诠释着周杰伦3个字就是完美主义的代名词。今天的歌曲分析就到这儿了，你认为周杰伦哪一首歌曲最特别呢？欢迎留言讨论。我是凡凡风鸣，我们下次见。